早上好，今天周一，祝你新的一天工作开心、快乐，一切都美好。早上好，朋友们，周末悄悄逝去了，玩的时间总是太少。昨天晚上聚会醉倒，今天准时单位报到，周末就要放松晚号。周一工作热情高涨，如果幸福可以打包邮寄，移动秘书会将他的幸福发给您。如果快乐可以异地存取，他愿将他的快乐存入您的银行储蓄。祝愿您幸福快乐，希望您新的一周工作愉快，一切如意。送你七个礼物，周一是奋斗，周二是坚持，周三是健康，周四是快乐，周五是珍惜，周六是成功，周日是运气。愿你一生幸福美满。清晨的阳光绚丽照耀，窗外的知了欢快的叫，新的一周开始了，烦恼自然去掉，快乐忽然来到。伴着我的友情，祝你福运高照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